美国东北部将迎来近年来最大的一场暴风雪，多处地区降雪可能达到1至2尺，并造成大规模停电。从今天晚间至隔天上午将刮起强风。国家气象局已对北卡罗来纳州到纽约州等8个州发布冬季风暴警告。这场名为东北风暴的暴风雪，预计将从今天傍晚开始。气象专家指出，这场风暴就算在最高速度通过，降雪量也会达到每小时1到3寸，包括维吉尼亚州西北部、马里兰州北部、宾州、新泽西州、纽约州东南部和新英格兰都可能降雪12到18寸，部分地区恐怕达24寸。巴尔的摩预料降雪2到4寸，华盛顿特区降雪1到3寸，费城可能降雪4到8寸，而纽约市可能降雪6到12寸。气象专家表示，纽约市可能在今天下午5点感受到风暴的威力，雨雪夹杂，可能影响交通，而最大降雪量在16日晚间8点到隔日清晨2点。纽约州长库莫下令各单位准备紧急应变，要求民众谨慎防灾。除了纽约州之外，新泽西州、康乃狄克州等地的州长也纷纷警告州民切勿外出，待在家中。总统当选人拜登15日表示，他的首席医学顾问、国家过敏和传染病研究院院长佛奇敦促他接种新冠疫苗，越早越好，但他打算按号码牌排队等候，届时会公开接种，提升民众对疫苗的信心。目前由于疫苗数量有限，第一批先供应给医疗专业人士，接下来给住在长照机构的长者，原因是老年人以及慢性病患者最容易受到新冠病毒所害。拜登在11月20日已届满78岁，列居高危险群，但他不愿自己看来有权优先接种疫苗。他对记者表示，佛奇建议他早打比晚打来得好，但他希望自己确定是按号码排队，接种时一定会通知媒体公开过程。而佛奇接受节目访问时则表示，出于安全理由，让拜登及副总统当选人贺锦丽完成新冠疫苗接种很重要。大家希望他元月就任总统时已有完全抵抗力。佛奇谈到川普时也表示，虽然川普曾感染，可能拥有抗体，但医学界还不晓得抗体的保护力有多长，所以建议川普也要接种。另外，拜登昨天前往乔治亚州为民主党人华诺克和奥索夫站台造势，希望乔治亚州选民在明年1月5日参院补选中让2位民主党候选人当选。拜登昨天在演说中警告，让共和党人续掌参议院可能会影响他大部分的政策议程。国会参众两院的领袖周二展开2轮磋商，希望打破支出和刺激计划的谈判僵局。共和党参议院领袖麦康奈尔表示，国会没通过新一轮纾困之前不会休会。众议院议长佩洛西昨天傍晚邀请了国会主要领导人，包括参议院多数党领袖麦康奈尔、参议院少数党领袖舒默和众议院少数党领袖麦卡锡进行开会。4个人进行了2轮会谈，期间财政部长梅努钦也通过电话参与。舒默和麦卡锡表示，这2轮会谈取得进展，正朝着达成协议的方向迈进。麦康奈尔对记者表示，我向你们保证不会离开，直到我们完成这个计划。他表示仍然支持搁置2项最具争议性的条件，也就是企业责任保护以及州和地方政府援助。他说，我们都知道新政府将会再提出一个刺激计划，对于彼此没有共识的部分，可以将来再进行争取，现在应该推进能达成共识的部分。在国会山庄的磋商虽然露出了曙光，但时间并不等人。除了迫在眉睫的联邦政府断炊问题，如果失业救济金不延长，全美将有1200万劳工在耶诞节隔日，也就是12月26日失去失业补助。英国疫情持续严峻，伦敦从今天凌晨起被划入疫情最高警报等级第3级。往年伦敦眼璀璨烟火迎新年活动，今年是确定看不到了。今年由于新冠病毒疫情，伦敦市长沙迪可汗9月便早早宣布取消今年的跨年烟火秀。伦敦眼又称为千禧之轮，
位于泰晤士河南畔，面向西敏市，是英国最受欢迎的观光景点之一。伦敦眼跨年时会释放上万发烟火，搭配摩天轮变换的灯光与音乐，是全球著名的跨年景点之一。然而，今年疫情打乱了所有计划。伦敦从16号凌晨起被划入疫情最高警报第3级，所有餐厅仅能提供外送与外带服务，因此今年跨年夜除了没有烟火可看，恐怕连上餐馆也办不到。不过，伦敦的另一景点大本钟虽然正在维修，平时消音，但在跨年时还是会特别敲响报时。英国疫情严重，累计有64908人病故，确诊人数超过了188万人，每天仍有破万人确诊，数百人病故。